好，我是时刻特派员 Jamie， 我是可心，今天要来一趟雨天行程。现在梅雨季已经开始了，真的台北每天都下雨。可是我们今天来的这一趟雨天行程真的是超好玩，保证可以待一整个下午。赶快跟着我们一起出发！没有想到室内也可以冲浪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来到全台湾最大的室内冲浪俱乐部浪极光，然后它其实呢交通也蛮便利的，它就在捷运江子翠站附近，走路过来就会到。我真的完全没有想过，原来台湾也可以室内冲浪。我之前在国外的时候就有听过了，觉得超酷的，不用到海边被浪冲，就可以享受站在浪尖上的感觉，是不是超棒的？赶快跟我们一起进去。你之前有冲过浪吗？我之前有去过乌石港冲浪，可是我就是超累，我把我朋友整个拖下水，然后大家都淹在水里。我第一次冲浪也是去乌石港，而且重点那一次我不是冲浪，我是被浪冲，我整个滑板就是直接盖过我的头。从那次之后，我就完全不敢冲浪了。我也是。不管只有两手举高举胸，你就会维持在水道上。我要往右翻回圈，左脚跨到右脚上，两手抓板前，手头放在板上。好紧张哦，好可怕哦！刚刚听那么多，有听懂吗？不懂，完全听不懂。我现在有点不敢玩，我觉得很恐怖。好可怕！你有什么特别想学的招式吗？我想要转圈。好，救命啊！不可以碰到水，不然那个水就会，然后你就会被冲到上面去。我每次都这样。教练说什么？教练说海边，叫我都在偷看他。那个教练很帅，那个教练很帅，很爽。
冲浪会。练习冲浪。不要！我要让教练看到我很厉害，我有这个天分。爽成这样。耶，我们冲完了！哎，你们有看到吗？我站起来，而且我站的比他久。我如果3秒，你大概就是10秒，这样一点点差距。刚刚超好笑的，刚刚他一摔下去，大概3秒的时候，我就突然笑出来，然后教练就跟我讲说：“你干嘛笑得那么开心？”对啊，你干嘛笑得开心？我最后一次真的摔得超重，我整个人在呱，真的很好玩。这样子教练不会喜欢，你的那恶魔心肠显露出来。不过我觉得还是有点小危险。如果你一开始没有就是遵从教练的指示的话，很容易会扭到，因为其实它水柱真的超大的。尤其是我刚刚在中场的时候，还问教练说有没有就是女生比基尼被冲掉，他说有啊，很多。比较夸张的是有一次男生的裤子直接掉下来，然后就那个大象就直接被大家看到了。一定要提醒大家，女生来玩的话，真的不要穿比基尼，因为真的非常容易曝光，水柱很强。但就是遵从教练的那个教学，对，就会安全。就是裤子烂掉。我一开始没有绑好，然后那个冲浪板就卷到我的裤子，然后就差点脱掉。但还好，我的没有大家没有看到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冲完之后去换衣服，我们要去吃饭。耶，我们现在换完妆了，然后在等吃饭之前，我就先来跟你们介绍一下这边的票价。其实这一馆内不只有冲浪，它还有非常多设施，像是游泳池啊、餐酒馆、健身房跟撞球桌，重点还有麻将桌，我觉得超酷的。不过那都是要另外付费，就是你们有包场啊，还是自己有买包厢才会有。那这边的收费方式的话，门票就是300元，就是不含冲浪的费用。那如果有来冲浪的话，只要付冲浪的费用是770块平日，假日的话是880。如果大家是有想要就是来很多次的那种，他们就是还会有套票的部分，这些相关资讯都可以上他们的官网直接做查询。它其实不止冲浪的这些设施，他们还有一个浪球餐酒馆，它的低消是一个人350元，然后会收10%的服务费。然后它的餐点内容就是从沙拉啊、牛排啊到披萨都有，所以我觉得其实就是你在这边玩完，然后来这边吃饭，其实也不会说很贵，然后餐点选的又很对，就很适合冲完浪啊，然后健完身什么很累就直接在这里吃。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去吃饭。然后来吃看看，我觉得它是属于那种比较薄皮的，我比较喜欢这种。它的鸡翅有点小大，如果你的痛苦就是吃到东西但还是好好吃。这会剪进去吗？我相信应该很多人会觉得说，就是来体验1个小时会很不够啊，而且你还要跟别人一起并场之类的。但是其实我们真的玩完真的很尽兴，像我们今天其实一直跌倒，但是也试了很多次，中间还一度觉得说可以不要再玩了，对啊，要结束很累啊，所以其实根本不会有说什么觉得玩不够啊什么的问题。好啦，那就推荐给大家，我们继续休息啊，拜拜。然后
他们两个其实都穿比基尼，然后我就很害怕他们会不会就是不管，然后教练很好，还拿了港裤给他，而且我觉得女生教练人超好的，就是会一直跟我们讲说，就是不要紧张。这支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摄影师刚刚讲说来的都是漂亮的妹子，摄影师很喜欢。刚刚那个新来的2个妹子，然后就是摄影机就完全不拍我们，就直接转过去说那个好漂亮哦。跟教练交 IG 了吗？不敢。结束的时候